跟朋友几家人一起去宜昌玩了2天，回家继续我的宅家小日子。还是家里舒服呀。早上他们给我带的肯德基的早餐，好像是新品北非蛋吧，味道挺好的。我泡一壶茶，然后要出去买菜，家里什么都没有。本来是想多买点菜的，但是到了这个地方又不知道可以买什么，就先把今天吃的买了韭菜、花菜，然后买了一点牛肉，回家做小炒牛肉，这个里子很好吃，然后再买一点花甲，小朋友喜欢吃花甲。还买了一点雪糕，还有酸奶。我在网上面也买了那个酸奶菌，等我收到了以后试一下。回家以后该洗的洗，该泡的泡。刚到家就开始下大雨了，这该死的狗屎运。这应该是1/4的西瓜，10块钱出头，挺甜的。我把它切好了冷藏，米饭也做上，这样就不会炒好了菜没有做米饭。我买花甲的时候，那个导购跟我说，花甲是今天刚到的，所以他没有时间吐沙，让我焯个水。小炒牛肉，先把牛肉腌一下，用油封上，然后把凉拌菜做好了。我还是用的这个凉拌汁，我觉得它跟这个凉粉真的好配。花甲焯好水以后，冲洗了好多遍，盆子下面一层沙，然后用潮汕这个豆豉酱来炒，感觉像大排档的味道，挺好的。尝了一下，吃起来就没有沙了。花菜用五花肉去炒，没有提前把它煮一下，你或者可以在锅里面先把它干炒一下，挺好熟的。牛肉我觉得这样炒是很下饭的那种，青红椒嘛，但是不辣啊。我就是觉得我没有把它炒的稍微辣一点。这2天不是去宜昌嘛，我觉得宜昌的东西真的挺好吃的，而且它整个城市给人一种很干净、很舒适的感觉。如果你们来湖北的话，可以去宜昌看一下。这个好吃吗？我们家小孩给我疯狂的肯定，然后这个凉粉味道真好。下午到了2个快递，这个是我买出门用的牙刷，里面就是牙刷、牙膏还有牙线，买了3盒，然后还刷到这个抹布，感觉挺特别的，摸起来也挺特别，试一下。之前你们不是问我糍粑怎么做的吗？正好我给朋友做一份，是长的糯米，然后我这个不到1斤，里面放了一点姜粉，就像煮饭一样，没有提前泡，只不过煮饭的时间久一点，水稍微多一点。煮好了以后，你把米饭打散，里面撒一点盐，然后用一个擀面杖去捶它，也不需要捶得很细腻，要保留颗粒，然后把它塑好形以后，冰箱冷藏，第2天就能吃。是不是没有想象中那么复杂？真的挺简单的。我自己的活干得差不多了，剩下的交给机器人。